这大半月，他待你如何？他待我很好。那你待他呢？你可是喜欢他？我是喜欢他。与玉琪哥哥退婚时，我并不觉得难过。可一想到，万一以后再也见不到穆青燕，我就觉得心里空落落的，很难过。昭昭，你跟周家解除婚约，按理说呢，你想和谁在一起，只有你自己说了算。如果那个小子真是常家的孩子，我跟你娘就十分满意。但是，你别忘了，他可是魔教少君呢。魔教怎么了？六派的污糟之人难道还少吗？这六派的污糟人是不少，尹代便是头一个，还有那个王元敬，死个10次8次的都不足惜。可是昭昭，穆青燕便一定是好人吗？你忘了你师父讲的那个画皮妖的故事？穆青燕未必是画皮妖。你姑姑当年何尝又不是这么想的呢？什么意思？娘，事关到你姑姑的声誉，若不是眼下你遇到了同样的事情，我们到死都不会说出来。当年，你姑姑和你师父，还有你雷师伯，他们一共7个人，暗自练了一种从北斗七星演化而来的阵法，一旦练成，便是聂恒成也难以抵挡。可是谁知道啊，除了你师父和姑姑，剩下那5个人，在决战之前都被伏击了。你雷师伯虽然捡回一条命，但也落了一个终身残疾。他们7个人藏身的地方，除了他们自己之外，还有1个人知道。画皮妖。所以10大伯说的悬案，是画皮妖所为。现在你该明白，为什么你姑姑当年头也不回的去杀聂恒成，那个王八蛋，害了他生死与共的好兄弟，你姑姑她心里该有多难受。阵法不成，他没有办法，只能只身出没。你姑姑就是被画皮妖害死的。后来他去哪儿了？你姑姑只说他不见了，其他的我们也不清楚。昭昭，你自小有主意，前车之鉴，千万别步了你姑姑的后尘。一定要记住师父跟你说的话，是妖就会吃人。穆青燕未必是画皮妖。你姑姑当年何尝又不是这么想的呢？聂哲于瀚海山脉现身，或有黑衣人线索，3日后，山下等你。昭昭，前车之鉴，千万别步了你姑姑的后尘。
不用等了，黑衣人我自己会唱。江湖无期，少君珍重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这怎么不吃东西啊？我不饿。小姐，外面那些人说的混账话，你可千万不要往心里去。明明就是穆青言那个大魔头的一厢情愿。他在清血宗的时候我就看出来了，他一直缠着小姐，虽然长得是挺好看的，但是竟也没想到他敢对小姐动歪心思。小师妹，4师兄，5师兄。我去给2位师兄煮茶。小师妹，我烤了一只鸡，孜然味的，尝尝。我是真没胃口。衣带渐宽终不悔，为伊消得人憔悴。你俩没吃错药吧？小师妹，我们想了又想，要不你和那个人还是算了吧。不管他是好是歹，师傅跟你父母都不会同意的，太难了。你俩闲的是吧？你要是跟了穆少君，以后如果打起来的话，我们师兄妹见面如何自处呢？可你要是嫁给了3师兄，咱先不说北辰6派啊，至少其中3、4派都能安危自守，共同进退，还能处理一些先辈的恩怨，多好的事儿！我去看看翡翠系的茶怎么样了啊？你还是回去看你的戏。宋家的列宗终于显灵了，这回想的总算是想通了。就是这个时机呢，不太对。如何不对？现在昭昭跟姓穆那小子闹得满城风雨，你这时候提亲吧，也免不得被人编排一顿。那些话可不好听。正是因为满城风雨，所以我必须在此时提亲。好，有担当，不愧是我宋家儿郎。哎呀！库房、宝箱、账房，还有100多处宅子的钥匙，都在这儿了。100多处宅子，稳重。哦，宋门主这当真要提亲呐？提亲这么大的事儿，难道还有假呀？你们就放心好了，昭昭嫁入我广天门，那是绝对不会受委屈的。啊，是。虽然我有2个儿子，但是天下人都知道我偏心2儿子。那2儿子以后的媳妇儿在广天门，那就是当家做主的呀！啊，是啊，天下人都知道您偏心，但现在提亲是不是早了点儿？是。你说。他说穆青燕，哎呀，漂漂亮亮的一个女孩子，这偶尔有1、2个不上道的倾慕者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这话我爱听。其实啊，玉芝这孩子是好孩子，我挺喜欢的。但问题就是昭昭这不刚退婚吗？这立马就订婚，是不是有点……听，平春老弟呀，亏你还行走江湖那么多年，你没有听过民间有句话吗？好女百家求啊，是不是啊？你别看了，你说几句话行不行？云柯老弟，哎呀，云柯老弟，你说句话，昭昭和玉芝是不是天作之合？对吧？这2人成亲，我看那江湖上那些人还有什么可说的？合适呢，确实合适。不过昭昭从小就主意正，这刚跟周仙池解了婚约，就另许他人，我怕他未必愿意呀。小贝的事情就让小贝自己解决。
你们放心吧。师兄找我有何事？特意约我来此，还搞得奇奇怪怪的。师妹，我邀你来此，是有话想对你说。我爹已向蔡谷主提亲，可我需要经过你的同意。你和我，宋门主这也太胡来了。提亲是我所愿，小师妹，我心悦于你。我知道，三师兄是想替我解围。可我不需要，姑姑说过，人生在世，有些困境是无人可依，也无人能依的。我们能靠的唯有自己。我也不想再做胆小鬼了。借着姻缘，躲在师兄身后，再让你去担那个骂名，多不好啊！小师妹，我不是想替你解围。谢谢三师兄的好意。在我心中，你永远是最好的师兄。既如此，你欠我的那碗莲子羹，可该还了。怎么样，三师兄？我做莲子羹的手艺还不错吧？你可知我为何喜食莲子羹？我幼时喜甜，母亲却常常为我做莲子羹。她说莲子可清新，入口虽苦，却有回甘。若是喜吃甜食，那直接吃蜜饯就好了。我姑姑做的开我笑就可好吃了。这回味之甘，确实不及蜜饯甜的直截了当。可若这开口笑，终究只能笑一时呢。你疯了你！你知不知道师傅他们满江湖在找你？我说什么江湖无期，连下山都不肯。原来小蔡女侠天天忙着给人做莲子羹呢。与你何干？自然有关。那日黑衣人之事还未了结呢。我说了，我自己会找。你赶紧走，师傅他们要是发现了你，你就走不了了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为什么突然不约？你师傅跟你说了什么？又是花瓢那一套。
就是因为画皮妖。画皮妖害死了我姑姑，害死了我姑姑的朋友，我不能重蹈覆辙。我又不是画皮妖，你姑姑是你姑姑，你是你，干嘛要混为一谈？我怎么知道你不是？画皮妖最擅长伪装，你扮长宁的时候，不就没人发现？周周，你究竟要怎么样才能相信我？你说你不想找黑衣人，那我们就不找了，我们可以抛弃一切，离开江湖。我还有父母亲朋，我凭什么为了你抛弃他们？周周，小姐，宗主来了。师傅，阿爹阿娘，张昭，你年纪还小，不知道魔教人心险恶，这件事还是交给我们大人来处理。穆少君，怎么还不出来相见？不知七宗主找我所谓何事？这护腕从何而来？此乃家父的遗物，不知七宗主何出此问？这是平叔送给画皮妖的，我亲眼所见，所以实木证明。七大哥，你说什么？画皮妖，你爹就是画皮妖。七宗主，你说的可是真的？我绝不会认错。你手中的护腕就是最好的证明。相坤，周周，等着我。师父，画皮妖当真是穆正明？你姑姑的事，我怎么会胡说？来，这个画皮妖，我见过2次，终身难忘。初见他时，我修为尚浅，追击恶徒时，却落入了陷阱。你姑姑赶来救我，恶战之际，此人突然出现，助我的一臂之力。怎么，觉得我太残忍了吗？不，姑娘一点都不残忍。相反，我想赠姑娘4个字：清风烈火。清风拂山岗，烈火焚群魔，正配姑娘的为人。清风拂山岗，烈火焚群魔。这句话原来是他说。在这江湖上，敬佩你姑姑的人很多，可真正了解她的人不多。但这个人不一样。见到她，觉得你戴应该会很好看。那是鸢尾花，会给你带来好运的。师父，可穆青燕跟我说过，穆正明从未出过瀚海山脉。画皮妖父子的话，怎可轻信？都是师父没用，要不然当年你姑姑也不会遇见他。是我眼瞎，没看出
此人是披着人皮的妖孽，我不能让你走平叔的老路。从今日起，你不得离开清阙宗半步，否则，莫怪我不讲师徒之情。父亲绝有可能是画皮妖，以父亲的为人，绝有可能做出这些事。那这护腕的主人又是谁？这里是我父亲年幼居住的地方，2个摇篮。难道少君，严长老来了。少君，我父亲可还有一个兄弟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他在哪儿？这都是聂恒成造的孽。当年少君的祖母欧阳夫人刚诞下双生子，聂恒成又给老教主送上绝色美人，欧阳夫人因此愤然出走，并执意带走2位少主。争执中，老教主只留下了你父亲。3年后，老教主找到你祖母，那时夫人已经病重将死。他说，他带走的少主已经病死了。老教主大受刺激，很快病故。当时你父年幼，所以教务自然交由聂恒成把持。后来他便顺势篡夺了教主之位。千秋圣将，一统江湖；千秋圣将，一统江湖。20年前，另一位少主突然回来，要夺回家业。却说他假冒牧师，还想将他处死。幸好郑宁少主及时阻拦。聂恒成放过了他。哎，聂恒成起初自是不肯，但你父向聂恒成许诺，永不承认正阳少主牧师的身份，这才放他们走的。啊！聂恒成还在这里赐了个气字，才让他离开。然后呢？应该是躲进哪个深山老林了吧？之后老夫就再也没听说过他的消息。哎，少君，你今日为何问起这个？陈伯，严长老这段时间辛苦了，你派人去后教里面取2坛陈年老曲，让严长老带回去。是。少君，严长老，请。陈伯，啊，轮到你说了。聂恒成心思缜密，他定不会放任一个野心勃勃的穆氏子弟离开。父亲也一定知道此中厉害。他把莫正阳藏在何处？少主，确实将正阳少主藏到了一个地方。你且在这里住着，等风声过后，我再带你离开。等一下。鸢尾花会带来好运。
你知不知道这个人现在在哪儿？已经死了。死了？大约15年前，那时少主已带少军住到不死斋。有一天，常大侠带了个年轻体弱的女子前来拜访。他死时可有遗愿？他什么都没说。再过些时日，我便能见到他了。到时候帮你问问。哎，别胡说。我问过少主，他说正阳少主已经死了，那个女子是来送回遗物的。也就是说，没有人可以证明他的存在。陈伯，穆振阳可还留有其他遗物？你在等他？师父已号令6派，一旦穆青燕踏出瀚海山脉，绝不放他走。我只希望他永远不要来。但这几日你一直在风云顶驻足，你还在等。你怎么知道我这几日在哪儿？师父让你盯着我。大家都很担心你。我是在等，但我不是在等他，我在等一个答案。昭昭啊，这妙笔兄弟都说了，这些画本啊都是当下最新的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不是少侠遇见农家女，就是千金嫁给书生，再不抵碰到个神仙下凡，折腾个你死我活，早就看腻了。你这都是什么老掉牙的话本啊？我们昭昭都多大了？什么东西？我这也是用心准备的啊！好，我知道是。昭昭，看看娘给你准备了些什么新鲜硬货啊！机关大全套，机关青蛙，机关蚂蚱，还有这个机关鸟，还真够硬的。你看，夫人，之前那个长公子也送过小姐机关鸟。凤妹，那个天气不错，要不然你陪我出去走走。春哥，我也听说那个尹素莲啊，她最近转了性，成天在佛堂里面吃斋念佛的。要不咱们瞅瞅她去？可以，走，瞅瞅。爹，昭昭，娘，你们就放心吧，我是不会重蹈姑姑覆辙的。如果那个人不该喜欢，从今往后，我就不喜欢。昭昭，你从小就有主见，敢做敢当啊！那个画皮妖的儿子，忘了吧。偶尔看看这老梗书也挺好的，谢谢阿爹，谢谢阿娘。公子，到处都翻遍了，确实找不到当年的遗物。既然穆振阳是画皮妖，那我姑姑来过，她也是来寻找贤业的。与她同行的还有一位蒙面男子，这幅画便是那位男子所画。这护案好生特别啊，还绣了2朵鸢尾花。鸢尾花。
少君，少君要去哪儿？金界宗，他在等我。少君，上次胡长老被劫，有不少玄武坛旧部倒戈，教中人心不稳。少君怎能在此时离教？什么时候我的事轮到你们来管了？少君眼里，难道只有小菜女侠就没有我们吗？少君就算不管我们，也当爱护自己。清血宗现在是天罗地网，少君现在去，那就是凶多吉少。不如，我们用别的法子传递消息。我必须亲自去。孽者虎视眈眈，万一少君有个什么好歹，那是教主之位，大不了再易主一次，随便你们。探子来报，穆青燕已经离开了瀚海山脉。就算穆青燕出了瀚海山脉，也不一定赶来清血宗吧？清阙宗严阵以待，这件事他应该是知道的呀。这位穆少君，若是懂得知难而退，当初便不会单枪匹马挑战孽者，更不会凭一己之力重新入主魔教。若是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他今晚便会上山。他要是敢来，就让他有来无回。只是招招他。昭昭，昭昭。阿娘，陪阿娘去个地方吧。我这样一副残躯，怕是去不了了。当初，子规和你这六师兄关系最要好，这次送他的骨灰回江东，你必须去。抬，也要把你抬去。昭昭，今晚你就留在这儿吧，帮你雷师伯收拾东西，明日我们就出发。我不去。雷秀明，这件事情已经过去18年了，当初害你们的人已经找到了，难道你要在这个山头里面躲一辈子吗？雷师伯，当年偷袭你之人，善不正明吗？天太黑，一切发生的太快了，根本看不清。行了，以前的事不要再提了。
没想到堂堂清阙宗也会使用暴雨雷霆。当年清阙宗收缴了不少暴雨雷霆，只是火药性太过阴损，所以宗门不屑一用。不过今日用在穆少君身上，那就再适合不过。穆青燕，明知有陷阱你还敢来，胆子不小嘛！昭昭在哪儿？他不会见你，我劝你乖乖的束手就擒。废话那么多。你见不到他，我看你还能撑多久？云柯老弟，这小子在拖延时间呢。昭昭，怎么了？没事。哎呀，算了算了，你别喝茶了，去帮雷世伯收拾一下吧。那些瓶瓶罐罐的就不要带了，装些衣裳就行。嗯。娘，又怎么了？我想回去一趟。你回去做什么呀？你的东西我已经叫翡翠给你收拾好了，你跑来跑去的，怪麻烦的。哎，昭昭，别去！是不是他来了？你们故意把我引开，你们是打算设伏击杀他？昭昭，你师父他们现在正在气头上，再说穆少君武艺高超，说不定都已经逃走了。等不到我，他不会走。哎，昭昭！昭昭，说什么都过去了，这不还没结束？